很不一样，笋子好像是一样的。对，笋子一样，但是不同的笋。有芋头，佛跳墙我最爱的之一就是炸鸟蛋。而且听说你昨天跑步时间不对。对设备，我觉得算是蛮要求，我觉得电脑数据相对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因为我觉得干。你做比做咱共失败率较低。啊，你做的时阵，迄有失败，足少的啦。除了讲这人手跟较，迄有失败，足少的啦。除了讲这人手跟较会失败啦。啊，伊这个好的就是讲像咱来做做咱上咱来做咱做下真真正正的真正正啊，啊，互人用多啊较好。像这电子讲这个叫吼，咱若无比来的机器也好是讲做做，咱用这做，互伊这推卡是较差的了后，咱做做好的技术，伊这就袂家己啦。啊，这哦，咱若车头一直锁这哦，咱往那袂上主要咱往变速度。
所以咱来介绍这有来地基讲，这个地基讲三讲做伊较高，靠我个人车啦。通常拢整档3届那种特殊修养。以后我们大工作室的最新的模式就是从惩罚都不用再动了，写满1到3星转，都大家都来，就大家自己去吃。好，拜拜。当然活动完了，开心也蛮开心的，然后还拿到桃子，超开心，终于拿到主题，对，这是我的。我觉得他们这个剧真的，算秘密课真的很厉害，很会搞这种东西。但是在那个东区的小社区的项目，我有种在逛健身的人，只有回那个。我把我的吉他修好啦。我们有设定几个主题，那这一次啦，这一次我们有稍微设定一下主题，就是你还为了这个问题，还去刻了一个印章。画了一个图给那个刻印章的那个店。还好他们做对了，这是我自己想出来的。我吉他真的弹得很烂，都学不好。我的 cable 夹，我弹不好，我一直觉得是吉他的问题。